农委会宣布，对10月开始，土地苗大约1.9万公顷的农地停止灌溉引产。农委会的补偿措施也讲，停止灌溉稻仔每公顷会补偿14万块。所有民众认为讲，政府无沟通，也无爱去调度水源，干那用钱就要准过，实在看农民足无目的。 今天经济部跟农委会会同时公告，所有苗栗、新竹、桃园1.9万公顷的停灌的这个面积，每公顷可以领14万元的这个补偿经费。史上头一摆，农委会伫稻仔抽水期间宣布停止灌水。台湾56年来第一摆拄到因为无风台水库欠水的情形。 所以农委会宣布10月开始，土地苗3个县市有1.9万公顷的农产爱全面停灌，其中差不多1.3万公顷种稻仔。所以也宣布，稻仔每公顷是补偿14万。为什么每公顷是补助14万呢？农委会主委陈吉仲解说，部分农民针对现阶段自给自足农业导致生产成本，再加上农民所赚的钱乘以1.05，所算出来这个数字。 啊，毋过，伫个新竹农民是批评，重点毋是补偿偌济，是政府心态，很感觉是想要提钱了事。我是觉得他可能早就打算要放弃桃竹苗这边的农业了。比方说，每个礼拜给农民一两天的水，这样子其实稻子还是可以种得起来。可是他现在就直接全部停掉，然后就你的损失我发钱给你。 就是很瞧不起的那一种态度啊！记者综合报道。台湾目前正在欠水，农委会也宣布讲，土地苗的农田因为靠旱袂当引产，农民也烦恼讲，正当咧积水，若准无水通好用，恐惊会变做拍切，影响到收成。 目睭紧看，再过1个月就要收成的稻仔，真仔可能因为干旱的关系，停止农产灌溉用水。农民烦恼，唔但是投入的心血甲金钱拢白费，连后续收割恐惊也是去了了啊！如果缺水，它就是直接就死掉了。像这边几乎都会慢慢的死掉了。你看地板这已经都干到裂掉了，都全部都裂掉了。大概几天就会这样子？这个，因为我们之前有一段时间会晒田，所以我们水不是一直在灌着的话。 如果像这样的话，大概在10天后，这整株就没有了吧？农民无奈表示，种稻仔上需要的是有够用的水，真正一停水，直接影响的就是积水中的稻仔，恐惊因为无水发育不良，变做成空的稻仔。里面是空的，这是空的。里面都空的哈。对啊，全部都是空的。你看会透光啊，它会透光，里面都没有东西。在1个月左右就可以收成的，就。 你如果没有水来的话，那我们就是看着它死啊，因为我们没有别的办法。农委会14号宣布，因应抗旱措施，桃竹苗地区19000公顷农产会实施停灌，卖杀出补偿措施。啊，毋过第新竹县有未少的农民，拢是替地主种植的大耕农，因烦恼补偿金最后恐惊也敢会落后地主，希望中央会使针对补偿办法再去做讨论。记者赵君豪，新竹报道。